跟你讲，能赢，我去大街上拉屎。今天给大家举办一场小型追逐赛啊，奖励虽小，但惩罚足够高。哎，你俩先来吧。来我嘴子。哎，你也没戏啊。他俩要比追逐的话，你觉得谁能赢？二十秒啊，二十秒啊，来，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是握了这个吗？怎么回事啊？啊，小八姐，看见没？这就是你的下场。跟我照个身子，好吧？别吹牛逼了，这次鸟能赢，我去大街上拉屎。行，你我给我身，我热个身。行，给你没事啊，别让我欺负你。杰哥，他这也太嚣张了。放心，我这惩罚的地方都给他想好了。这玩意没有啊？啊，不是服了吧？你懂不懂冬天好好热身，避免受伤啊？行行，来来来，纷争开始了。时间到了，还不走啊？哎，我这大街上拉屎地儿都给你找好了。你 happy， 我不 happy， 有人跟。